经常咳嗽气短，可能是慢阻肺的早期信号。慢阻肺的全称呢为慢性阻塞性肺疾病，是一种具有气流阻塞特征的慢性支气管炎或肺气肿，可进一步发展为肺心病和呼吸衰竭的常见慢性疾病。而它早期的症状呢并不明显，也不典型，可能仅仅表现为咳嗽和气短，晨期时呢更为显著。这是因为夜间睡眠时痰液呢容易在呼吸道内积聚，导致呼吸道狭窄，影响呼吸功能。当痰液刺激呼吸道黏膜时，就会引起咳嗽反射，以清除痰液。同时，由于痰液阻塞和呼吸道炎症的影响，患者还会出现气短、喘息等症状。从中医角度来看，咳嗽和气短是肺功能出现问题的表现。肺是呼吸的管道，如果肺的功能变差了，就会出现以下问题：咳嗽，肺里有痰湿或者是热气，身体想通过咳嗽把痰排出来；气短，肺气不足，吸进去的气不够用，所以动就会喘。这些症状一开始不明显，比如早上起来咳嗽几声，或者是爬楼梯是感觉气不够用。很多人觉得这是年龄大了，或者是抽烟抽引起的，结果呢耽误了治疗。因此，对于经常咳嗽气短的人来说，就一定要注意了，尤其是这些症状持续存在，并且呢逐渐加重时，应该及时就医检查肺功能，以排除慢阻肺等呼吸系统疾病的可能性。如果确诊为慢阻肺，就需要积极配合医生的治疗方案，进行规范的治疗和管理，以控制病情发展，提高生活质量。如果你和身边的人有这些症状，一定要重视起来，及时就医。健康无小事，早行动早受益。